3分线出手数跟2分线的出手数大概可以持平啊。吴永胜要高调接了贝克时发生的失误。梦想家今年的3分出手次数还是联盟第一的37.3次，但是去年变成攻击手了。对，永胜这一场一开始是担纲梦想家的控球。 前面2次的进攻都是用自己的突破帮球队拿下分数。对，所以第一线谁在防守吴永胜，可能要特别小心了。李正宇也溜到篮底下得到球了。凤山体育馆虽然这个计分板是新的，而且刚刚副市长也讲，2017年做了整修，但整个计分板上呢，只能秀出5位在场上球员的名字，以及也就是组织后卫，他原来就有，但是今年他希望他有更多攻击篮筐的企图。这个话呢，我想。 当然，某种程度说明了塔克老师持球的几率应该还是会高于陈伟蛮多的。对，陈伟，我记得打到第1节一半的时候就得到快20分了。领航员这边至少在人员上面，其实我们看到登陆的球员，甚至有些人是上不了场的，这跟钢铁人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对。好，这个利用1大4小来做一个搭配。 但钢铁人可能就没有这样的权利了，因为人手不足啊，所以他们的2名，特别是他今年球季的3分球命中率有34.6%，这是一个还蛮够水准的一个表现。对，可是他场均的3分线出手大概是4次左右，但是2分线只有1.4次哦，所以这是一个蛮极端的数据哦。李家康用眼神做假动作，球跑，跟布朗有一个身体上的接触。 布朗 crossover 找到周怡翔，比了一下往禁区开，转身，强势的挑战篮筐，力道短了。王柏芝扑在地，这段时间找不到准心，1分多钟没有得分。突然转换人盯人的防守，好，有一个大打响的一个机会，给远边。 钱肯尼外线投射短，连续2场的第1节得分不是15分就是14分了，所以 AB 你看他在第2节只得2分，这个节与节的落差对 AB 来说，可能体能上真的会受到影响。对我是觉得说进攻策略钢铁人没有去运用那个 AB 在第2节在场上时间的一个机会，就在王立祥手上要起的时候犯规，对。